这盘棋讲解是炮火连天。2014年的孙湖杯决赛第一轮，红方是王斌，黑方赵星星。开局是中炮，对战的是平凤马。那红方选择过河车，黑方走的是盘河马，准备了进七卒反击。红方上马，这儿你没有车侧应，肯定是吃亏啊。所以呢，先出车。这里红方就冲中兵，准备了盘头马助攻。黑方小卒一冲，直接发难。这儿红方呢也是平车追杀，黑方冲卒进行一个挑战。这儿红方兵五进啊，直接选择一个隔断，就是不让你车过来。那黑方进行了补士，红方的话也就吃掉。黑方把车绕出来，那红方进行的是补士。关于这个棋的话，黑方把车点进去，准备呢对杀。红方平炮，意思是呢出车，这个时候吃炮。由于对方先补士了，那这棋速度上就慢了一步啊。他正常招法应该是兵五平四将军的啊。这儿的话，黑方直接就扔地炮了。到这儿的话，红方再出车，黑方就把它封锁住。对于红方来讲的话，这个棋可以选择进车啊，直接吃马。这个棋啊很厉害，你要非向他冲兵啊，直接破象抢先发难，那你只能先避其锋马，此时呢再平车去吃。将来这个棋啊，对方啊正常肯定是要选择平炮啊，准备呢进行一个下底车打对方底象。这个时候红方可以走炮五进三啊，这招棋的意思就在于我将来可以用象连起来啊，你这儿车下去是没有用处的。那么你要吃我的马，我就打出来，你吃一个，那我吃一个。现在你直接吃象的话，他这里象掉你，你顶多抽个车，将来你是车炮，人家是车双炮啊，攻着你，你杀不过他。你要是退车先吃炮，准备晃他一下，那么这个棋他可以看住。等你去吃象的时候呢，他就把中士给打了，双方到这儿形成交换啊。这个棋的结果呀，也是红方抢先发难了。所以说这个棋啊，红方抢攻在前，黑方是没有机会出手的。这儿的话，这个棋啊，那车四进二应该来说是一步非常不错的选择。接下来这棋我们看一下，这里啊，红方他直接平车，那黑方就炮甩开。正常思路还是应该先走炮啊，还是要贯彻补象。这儿他选择直接去吃，结果呢，人家车到底线。下一步要打象要抽车，这是一个问题。红方呢现在平兵一将啊，黑方选择飞象，然后呢走了一步象三进一。这样一来的话，你虽然解除了底线的危险，但是又带来了新的问题啊，他这里随时可以叫抽你。那么如此一来啊，这儿就可以呢把兵给吃掉。接下来这个棋，红方就陷入一个被动之中啊，看似好像可以吃炮，实则呢一将把车抽了。看似好像可以有一个一车换双啊，这儿的话人家可以吃马，这马一退之后呢继续破象。所以当红方选择出车的时候，黑方再吃一个，那你甩炮的话人家车可以拦你啊，所以你这边根本就没棋，他这边呢随时可以呢进卒上马，所以呢等待红方的呀就是一个黑方的围城之势，所以黑方大占优势啊。那么这样棋的话，对方肯定不愿意啊一车换双，这儿的话选择是兵九进一，接下来黑方就往里点。黑方是想走一个平车吃马，这个棋很厉害啊，所以红方他先进炮也是未雨绸缪。这儿的话这个棋啊，你要是再走这一步啊，人家就可以平炮了。什么意思呢？因为他正常这么一下之后呀，这儿是有一个盘马之后啊，会有一个杀棋，而红方平炮就是为了解杀，所以呢本来这是一个杀招，红方有一个平炮解围的手段，那这棋就不成立了。所以的话，黑方也不会去啊吃对方的马。黑方这时候选择是炮二退二，准备给他扣个中炮，形成天地炮之势。这个棋可以说是炮火连天。那么红方这个棋呢，挡住不让，黑方就炮二平四，红方开始呢反击。那么黑方这时候选择是退车一将要吃炮，红方当然是退回把对方底炮拔掉。那这里先吃一个啊，对方自然也是吃一个。九五进一的意思是下一步炮四平五，移形换位之后呀，神龙摆尾继续呢形成一个中炮杀棋，太狠了这个棋，没有办法呀，
对方落象是要把这个象连起来，做一个顽强的防守。黑方就炮四平五，红方呢准备啊来一个打掉吃掉啊交换顽强防守，但是呢黑方下出了九平三，他这里呢不跟你换啊，斗智不斗力，下棋又要杀你，这个棋啊非常凶狠啊。到这以后呢，红方也只能选择退车防守，那么黑方直接就出老将啊，准备弃车砍马底线杀棋，对方只能看住底线，黑方的平车继续追杀，红方也只能飞象啊，黑方直接砍掉。到这儿的话，如果你啊退车，他又是一个砍中象，这样一来也是等着输啊。对方呢，他选择吃掉，到这儿人家吃掉，对方这里啊长车看象或者出车啊，不管走哪一步棋，都来不及了啊。这边的车砍掉象之后，底线是一个杀招啊。刚才说到你车这样来不及，如果你出车准备吃炮也来不及，它道理是一样的。那么一旦走到这步棋啊，铁门栓，王斌不得不认输，赵欣欣获胜。这盘棋讲解是破足底炮飞刀，2004年的孙湖杯第一轮，红方刘大华，黑方是孟晨，开局先是路，这里呢对兵局，转一个足底炮，这个棋黑方是飞右象，红方上边马之后，这儿出车，然后呢巡河，黑方是要对，红方这个棋选择换掉，那架起中炮，拐角马。关于这个棋啊，我们看看如何破对方就用五七炮啊。这儿的话，这个棋啊，红方出车咄咄逼人，黑方也就守住。那红方上马，黑方先走炮二平三，准备威胁对方。红方的话挺边兵，意思是让你去打，现在飞象利用你。黑方不着急啊，黑方选择马八进七。红方这个棋可以走车到河口啊，或者是飞边象，先把这个兵看住，找机会呢渡残局。那么你既然挺了边兵啊，你再去挺三兵的话，这样的话就显得比较慢啊。黑方这个棋啊，马已经上去了，这儿的话他就多了一个马七进八的手段，对方这个棋啊确实不太好处理啊。那么这儿啊，你经常去吃的话，人家有一个切入给你换掉，在卒三进利用你，所以这边不舒服啊。他选择先拆炮，意思是我这边可以吃一个子。那这个棋到底行不行呢？我们看一下，黑方马八进六，重心切入。红方呢虽然可以吃一个子，但是到这儿的话，人家踩着炮，所以他得退一步啊，下一步去吃。那这儿黑方就卒三进利用你。红方虽然可以吃，黑方又过一个卒啊，将来拱着车打着马可以得回狮子，所以竟多双卒占优。那对方的话没办法，选择补士啊，这儿这个弱点太明显，所以你根本来不及吃。结果呢黑方啊，他不但不过卒跟你换，他还选择一个炮打出去，这棋可以说欺人太甚啊，逼得红方去吃，红方不得不吃，这个马可以说是含泪吃下的，吃完之后再小卒冲杀你，那么你一吃他打一个，到这儿啊先弃后取，追回了狮子不说，还多了两个卒啊，这个马炮的河口呀阵型架构非常好。那么这儿你换掉肯定不甘心呀，所以对方就想杀一下，结果呢这个时候孟晨选择的是炮三平八，那这个棋啊归边了。这儿的话对方马受困，炮被围，单车炮不成棋，很明显黑方大占优势。红方呢这个棋退车就想解围啊，这儿的话黑方就退一步，接下来红方飞象试图把这个卒消灭掉，将来这个马就可以活通。此时呢这个棋啊黑方下出了一步炮九进一啊，准备威胁中路。红方这个棋你冲兵他也放中炮没用呀，那么你象掉他顺便打一将，所以临场就想我赶快支个士啊，避免被铁门栓威胁。这儿仍然是打一将，对方不敢象啊，将来一推炮这个重炮太厉害了，所以呢临场选择补士，就是给老帅找一个出路逃跑。那么这样来的话，黑方顺手牵又吃一个兵，现在多三个卒啊，关键是这只马你上不去。接下来这棋黑方要围城呀，车四平二，准备呢开始底线进攻。红方只好退回，非常无奈。黑方这车还不动，不给他下底炮有机会。炮八退二啊，这儿红方赶快出呀，不然车动不了。然后呢，黑方小卒准备过去威胁马。他这个棋啊欲擒故纵，知道你要象卒，他不逃，而且要来一个炮八平六杀你。对方无奈，只好吃掉。然后呢这个棋啊选择破八平六一将，这儿红方也没办法，那不吃的话
等着被围啊，吃掉之后呢，这里啊一僵就只能选择一个直视了。那看似有一个电炮的手段啊，但是他不敢。黑方这个马六进四特别厉害，将来这个棋啊，对方如果闪开的话，那这个棋啊，人家重炮一僵啊，进去的话再一僵，一个移形换位啊，下一步马四进六啊，纵深切入，对方就抵挡不住了。所以这个棋啊，不管你直视还是飞象都不行了。那这儿看似好像可以知识顽强对一下，但是这个棋也不可取啊！你对的话吃掉你，你看似是交换，实则这个炮一将很凶呀。你进去的话居一将，那么这儿的话你下去踩士一将，步步杀你啊！那么你即便啊这个棋上来，这儿人家这个棋啊把这个炮闪开，你也是不好下的。这个炮一闪之后，它是附有一个将军啊，这个棋很厉害，我们看一下。这里虽然你可以守住河口，但是一平车啊，这边就厉害了。当你去吃这个马都来不及了，炮一将落士跳马填死，所以这个杀招很多呀。除了这个炮对平八之外，推炮也是一个杀招。当你去守的情况下，它可以飞象天外飞仙啊。这里你看住了这个马将，看不住这个炮将。这儿的话，你想落士逃跑都来不及，点一将你还得直视，所以这个棋啊杀无赦了。那么可见到这儿确实很难下啊，对方。没办法，他知了个士，知士的话，黑方车二进八，这步棋走得凶狠呀。伏兵埋一下二线啊，对方到这里的话，他选择进来，想逃跑，那车二平六啊，卡过来，准备硬要破士，这个棋确实是抵挡不住呀。那么这儿红方长车想去吃炮，黑方就炮对平五重炮一将，那么对方只有出，接下来这个车又是一将，那这就上。前炮一将啊，对方又不能砍，又马在这里，对方啊落士重炮，那就进，进来之后呢退车一吃，下一招棋呢马六进五硬填死了，所以走这里的话，刘大花他也不得不认输啊。如果说你再下去的话，看似可以解围，实则这个棋还是要输啊。黑方可以重炮一将，出去之后点一将，然后他是移形换位，刚才是前炮将，现在是后炮将，如果你电车他踩掉，你肯定不甘心，那你就有进。那么跳马一将啊，你这里呢左右为难，下不去就上，然后呢重炮一将呀，到这儿有车过不来，那么刘大花到这里被绝杀了，所以他不得不认输，孟成获胜。